者林良生台北报道，国家发展基金本周三将审查对新日光、玉晶、升阳三公司合并的注资案。国民党立委林卫洲今召开记者会指出，三家厂商皆未亏损，政府贸然注资恐成为另一个庆富案。林也指出，升阳与员工发生劳资争议，不当资遣员工，政府注资等于是鼓励企业这样对待劳工。新日光、玉晶、升阳三家太阳能厂合并案，国发基金预计投入政府注资规模约45至50亿元。林维洲今早在立院召开记者会指出，去年三家太阳能厂去年合计亏损金额多达90至45亿元，若贸然投入恐成另一个庆富案，呼吁国发基金不要乱投，应审慎评估。林维洲表示，依据产业创新转型基金投资作业要点规定，申请基金需经过政策评估、内部审议、创新转型基金投资评估会议、管理会会议等四步骤。该案目前已经过政策评估，主因是政府欲发展太阳能光电，而内部审议部分则包括法务评估、员工权益事项等。在员工权益事项方面，林维洲指出，升阳在今年11月发生重大劳资争议，以厂房失火为由资遣83名员工，员工则爆料指资遣原因并非失火，而是公司要求员工改变劳动条件，从原本的做二休二改成做四休二，员工拒绝后直接解聘，未善待员工。升阳光电工会里市长张凯琪表示，五月份是升阳工会成立后，积极要跟公司进行协商，但从未得到公司正面回应。在11月发生火灾后，公司持续做转班意愿调查。11月份有传闻说公司要资遣拒绝转班的员工，工会发函给公司要协商，公司仍说还在评估中，但四天后公司就解雇整个工会及不愿转班的员工。张凯琪说，目前政府要修的劳基法要求工会跟公司协商，但劳工要拿什么去跟雇主协商，是要拿我们的工作权还是生命，政府应好好考虑这次的劳基法修法。